而家我哋導遊同緊我哋去整芙蓉鎮嘅門飛。嗰個電影。进入以后过去的。第一是云的，代表着团团圆圆。第二，南瓜里面有很多子，寓意着多子多孙。和朝廷的老大叫做马希范。签订这个协议，意思就是这个地方归我管，你朝廷不要管我，而且甚至你朝廷从我这边经过，也要交一定的这个税和这个钱，全部都刻到这个铜柱上。湘西这边自己管自己，管了818年，所以这个叫做西周铜柱。之後我哋就落去河邊。我们等一下不会再投资。左右一高一低，代表的是天与地。敲这个门，表示手握乾坤。可以自己加辣椒。左位那边是阿妹，哎，她家的米粉也好吃。由鳳凰古城行去我哋酒店咧，其實只係需要4-5分鐘左右，所以咧其實個位置真係幾方便。而且你其實 call 車咧，車係可以直接停喺酒店，就唔使行古城入邊嗰啲路。我哋呢個酒店好多咧都係明朝留落嚟嘅文物嚟嘅。这个就是2个民族的一个分界线。接下来怎么安排？對門一出嚟咧，成個露台咧，其實就同隔離幾間房都係連住。我哋咁，今次有幾間房都係同團嘅團友咧，我哋就可以約出嚟喺呢度飲茶、傾下偈咁樣。其實食晚飯之前咧，我已經着好咗苗族嘅服飾啦，不過未化妝，所以喺塘江邊咧見咗一陣，我哋就先去食咗晚飯先。你係講正常，你個嘢睇光啲喎。係啊，俾你。我做美顏。我哋行嘅呢條橋咧就喺跳岩嘅附近。夜晚咧2條通道咧就是可以單向前行。啱啱遇到前面塞住咗，所以先可以停喺橋中間影相。
而家行翻過去。对，是山毛线。上到嚟呢個觀景光不要不行。返酒店嗰陣咧，沿路都有好多唔同嘅店鋪，而且咧夜晚9點半咧，大部分都仲開緊。喺鳳凰古城係完全唔使擔心夜晚冇活動。呢一邊呢，就係以前嘅吊腳樓嚟嘅，而由呢個位開始呢，呢一邊呢，就係新修嘅。要抬起来，压下去，压下去，然后就这样继续推的，推扶的。我哋買咗呢個鳳凰古城嘅啤酒。明朝的时候就已经有炮了，像这样的城楼一共有4座，东南西北。那么我们现在的位置位于我们的北面，所以叫做北门城楼。但是以前4个城楼的话，不同的身份走的这个城门啊是不一样的，尤其是节日，或者是有一些特殊的日子，就是出行，它都是每身份决定哪一个城门。但是这个城门，你们觉得是怎样的身份？高官，讲对了，带兵打仗的一些高官和士兵走的这个门，所以这个门的话叫做闭坤门，意思就是凯旋归来之门。但是这个门的话啊，你是从哪里看的呢？看到没有？闭坤门上面有一幅图案，刻的这个看到没有？骑马的、拿刀的，还有城上这个放哨的。这个城门的话，其实大家有没有发现一个不一样的一个点？有2个门，这里一个门，这里一个门。为什么是这样的呢？啊，这个门其实当时这个城楼修好以后，正好对到的对面的一座山，做人做生意可以开门见山，但是带兵打仗绝对不行的，叫做兵不厌诈。所以当地的风水师这里重新砌了一个围墙，围墙的高度是城门的高度，在围墙的左边再开一个门，这个门就对着的不是山，而且又是在左边，叫做青龙位，青龙得水，蒸蒸日上。我背后的门就是玄关，那就挡一挡。对对对，防御做得很好。首先是这个高高的城墙，高高的城墙外面还有一条河。真正的城内做防御，射击外面的敌人，它射击的位置是哪里？所以这个孔叫做内八孔，左边的人站一个，右边的人站一个，而外面的人是射不进来。我哋咧跟住仲參觀咗洪熙陵故居、沈從文故居同埋萬壽宮。鳳凰古城可以由一個偏遠嘅湘西邊城蛻變到今日蜚聲中外嘅文化名城，同沈從文、洪熙陵、黃永玉呢3位由鳳凰古城走出去嘅傑出人物密不可分。沈從文係將鳳凰古城推向世界嘅第一個人。雖然小說《邊城》嘅故事背景明確喺茶同，但佢嘅精神氣質、人民風貌完全係源於沈從文對故鄉鳳凰嘅情感同埋記憶。洪熙陵就係由鳳凰走出去嘅民國第1任民選總理，黃永玉就係為鳳凰古城注入現代藝術靈魂嘅鬼才。佢多次喺散文同埋佢嘅畫入邊深情回憶喺鳳凰嘅童年，又將沱江稱為無仇河。而家嘅古城標誌性嘅景觀之一沱江跳岩，最初嘅設計就係出自於黃永玉嘅手，而我哋酒店嘅茶葉包裝都係用佢嘅題字做設計。姜糖就係導遊介紹俾我哋，我今日冇得買啦。吃辣的，正解不辣的，百年最一牛肉羊肉粉，
吃辣的走。好嗎？影張相先。有麻辣雞丁拌麵，再加咗隻麻辣。除咗影片中嘅2個古鎮，我哋去鳳凰古城之前，仲參觀咗麥容古鎮。呢個古鎮係有喺裏面嘅居民同我哋做講解。不過以成個體驗嚟講呢，個人覺得遊客去芙蓉鎮同鳳凰古城就可以啦。